年哥，你怎么发现这儿的呀？ 苏年哥，你找我有事儿啊？苏年哥，苏年哥，你怎么发现这儿的呀？苏年哥，我怕你笑话我。买去了，放心吧，回家。苏年哥，你有意思没？苏年哥，苏年哥，不愧是我的男主角。苏年哥好像什么都能想到。苏年哥，永远都是苏年哥。苏年哥。牛奶啊！哎，爸，你当初是怎么知道的？知道什么呀？怎么知道自己喜欢女人的？老郑，快来帮我一下！来了来了，这个女人。 这个女人她是你妈，她……对啊，对，我就是有点困了，你也赶紧睡吧，啊。我觉得哈，喜欢呢。 老师，张琪他有朋友，我就是他的朋友。是吧？是成功他骂你不知道吗？我请你吃面，行了吧？好看吗？笑什么呢？你怎么回来了？你废什么话？我们家我能回来吗？ 你不是说加班晚上不回来了吗？谁加班晚上不回家？脸红了，是不是有小秘密呢？谈恋爱了？哎，告诉妈妈，美国的漂亮。你赶快回家睡觉，你赶快回家睡觉吧你。什么回家睡觉？这是我家，我又回家嘛。臭小子，还有小弟弟，赶紧睡觉。